就是有一次吧，去外地推销去了，结果那天晚上没回去，那朋友都不回去，我也回不去。第二天早上我早早的没等别人起来我就回家了，他就一个劲儿追问我，就是晚上和谁在一起，我已经跟他说得很清楚了，很明白了，他还是那样。结果他就上手了，把我推到那个桌子上，那个腿都淤青了。后来我就把我姐姐叫过来，我就要跟他离婚嘛，这么多年就连基本的信任都没有。哦，所以这次离婚是因为他跟你动手了，是这意思吗？对啊，我当时想的是，你作为我的老婆，那么你一夜不回，我肯定要要问，那你是干啥去了？你连最基本的信任都没有，这个日子怎么往下过？不是，就是不仅对我这样，就是对别人，就是今天春天的事儿，我带我姑娘，她和我一起去给姑娘看病嘛，然后回来以后，小区门口那个门卫，人家统一安排就是出租车不让进去，结果他跟人家吵了几句，他就上手了。本来当时他也没工作，生活挺紧的吧，我就给小孩看病都是借来的钱。后来他又给那个保安赔钱了。那你当时以后那个原因是这样的，我和女儿以后不是感冒嘛，去输完液以后，本来都是一身汗挺热的，我要进小区的门口，但是小区的保安不让进，本身平时也能进，但是我说再种原因，我说小孩有病你不让进，你说你看在闹感冒了还是，最后呢我就下来喊，我当时还在他去姐也去，争执以后就这个保安就说了，他也不听我的，我就不让你进，你看你能把我怎么样，而且他说的话挺难听的，最后呢我就动手了，和保安他和我动手之前 就是之前有一次他出去跟朋友吃烧烤了，儿子也想吃烧烤，打电话说爸爸你回来给我带点烧烤，结果他答应了，结果到晚上十一二点他醉汹汹的回来了，回来结果给儿子带烧烤，而那个时候已经睡着了，他把儿子喊起来，儿子不想吃嘛，他就上手了。就我们现在听到的其实都是二十多年婚姻的零星的片段啊，但是我们把这些片段组成在一起，大概有几个关键词已经出现在这儿了。您是认为这个你的前夫第一没有责任心，对吧？对，一个是从对孩子看出来的，第二个其实好像在这么多年当中他没有很认真的去挣钱养家，是对吧？第二个就是他脾气比较暴，是吧？对，实际听起来你对这个婚姻好像不是特满意，对吧？对。那怎么还坚持了十几二十年呢？我就先想着等儿子过了十八周岁上大学，我就打算跟他离婚，没想到又意外怀孕有了我家姑娘。哦，那这次怎么就下定决心一定要离婚了呢？我觉得他这个人没有上进心，而且对家庭特不负责任。去年国庆前一天，其实十几二十年不都这样不负责任过来了？怎么不上进？去年以后我们有了二宝以后，过完百岁我就出去了，因为就是我在家里头等的老等的要钱也不是个办法，所以说我出去找点活，就打工吧。最后从去年以后六月份出去干到这个九月份，哎，正好发了一万块钱工资，也是给朋友帮忙，哎，这朋友招呼的，给了一万块钱，都正好小孩上学。就是国庆就回来的时候，我想回去，但是正好朋友有点事儿，他那儿有点忙，让我去帮忙了。当时我也给他打电话了，我说国庆。最后在这个帮忙的过程中，我发生了一点意外，就是火灾吧，就是把自己烧的以后烧成这个五级伤残。从去年十月份到现在吧，就一直也影响工作，我的腿不是烧坏了吗？在这段时间啊，他就说一直说离婚吧。当然我这个就是男人嘛，就那种脾气，他烧伤以后那朋友送回来也没怎么管，写好协议也过年啥的没过来看，也没按那个协议上的履行，所以我让他起诉，然后咨询律师嘛，就是五级伤残，就是说肯定95%能赢，他也不听我的，他也不去起诉。最后离婚以后，他写的给儿子念大学生活费，给女儿每月2000块钱，他到现在也一直没给过，而且我儿子开学那个学费都是我自己承担。我再问几个问题啊，你们买房了吗？买倒是买了，但是买了房之后，他要盖那个办公楼，他就把那个房产证抵押了，抵押了结果5年不还。我还不了，怎么是不还？那能还了？那外头有钱，我也在外头。现在我去到人家要，人家也是没钱。你现在欠很多外债吗？也，房。别人欠你很多钱吗？啊，外面欠我也就百十来万，我欠也就是基本上是差不多的。好，你们的离婚的协议构成到底是什么样的？所有的债务由谁承担啊？所有债务都由他承担。财产呢？
常常也没啥常常。啊，怎么想出要复婚的呢？我是感觉就是啊，就是感觉到离婚这段时间一直慢慢地想起了对方的好。再一个，我关键还是对这个女儿嘛，不想给她造成这种负面影响，我想给她一个完整的家。啊，所以说想把这个家庭重新组织起来。好。